各位长官，大家好，现在为各位展示的是雷达侦测系统对于歹徒翻过高墙侵入围墙内的雷达侦测系统的侦测状况。那各位可以看到现场的场景的左边有一个大铁桶，那远端是一面墙。那我们现在要模拟的是歹徒从墙边翻进来，那沿着墙边蛇形游离，那雷达侦测系统对于这样的移动物体的灵敏度侦测。那我们现在请入侵者进来。 OK， 各位可以看到背景值，墙壁的背景值不断在改变，好，那中间的值歹徒不断的游移。 OK， 那可以看得到整个的值一直蓝色曲线一直在动，那只要有这样的一个雷达波的反射侦测到，立刻可以侦测到歹徒距离这个雷达的距离角度，那可以立刻的发出警报告警。好，谢谢各位。